小老外们的脑洞真是不敢恭维，动不动就想出让人无法理解的点子，譬如气球能否保护40米丢下的电视。想不出答案后，老外决定实验求证，把100个气球绑在电视机上，随后3、2、1手一推一松，紧接着哐当一声，电视机狠狠砸在了地面。凑上前一看，嘿，电视机居然没事，屏幕上一点破裂的痕迹都没有。我的个乖乖，没想到气球还有这功能。于是小老外们又想，雨伞能否替代成降落伞，二话不说撸起袖子就开始求证，带着实验品爬上17米高的建筑，随后把一瓶没有任何保护的可乐扔下，哐当，可乐掉落地面后瞬间爆碎。紧接着老外又给可乐佩戴上雨伞，又是猛的一扔，可乐居然没事。难道雨伞真的能替代降落伞？于是小老外又把一瓶香槟绑在雨伞上，随后往地面一扔，在雨伞的帮助下，香槟居然啥事都没有。既然如此，小老外干脆找来一辆自行车，然后绑在雨伞下方。迫不及待的他赶忙往地面扔，哐当一声巨响，自行车砸在了地面。这时再看，失望至极的是，自行车的车头都被砸变形了，根本没有得到雨伞的保护。由此看来，雨伞还是不能替代降落伞的。视频素材来源网络，我们下期再见。